了解有多少呢？欢迎收看《不可思议的世界》，先为大家介绍今天不可思议的特别来宾——资深媒体人陈高超超哥。好吧，各位观众大家好。影剧记者许胜梅胜梅姐，大家好，大家晚安。神鬼情报之神鬼天王秦伟秦天王，嗨，天后你好，观众朋友大家好。风水教科书的畅销作家谢元景谢老师，大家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第一次来我们节目的宗教学专家李新华李老师，你好。大家好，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讨论什么不可思议的主题呢？先看我们今天的主题 VCR。记者背后这一栋白色豪宅就是高级董事长殷琦的家，屋顶上头有七根红色的旗帜，根据了解是藏传中求姻缘的天马旗。至高点望过去，红色的姻缘旗随风飘扬，近距离看仔细，部分旗脚已经破损，附近邻居说已经挂上好一阵子。这是什么意思？我不知道，还有多少钱是这个。外传殷琦在去年事业和感情都陷入低潮，五月份更和旗下保全结束十年恋情，就在这个敏感的时间点才摆上求姻缘的天马旗帜，上面的黑色图腾就是藏传佛教中的乌鲁忽列佛母，也被视为爱情如意佛。不过天马旗通常以五色五行方式求得圆满，只选挂上红色旗帜就是有特定需求，人缘啊，以及他的桃花啦、让他稳定下来，用这个很静的心去冲刺他的事业。命理师说，祈求稳定的感情也能帮助高铁更顺遂。而一向被视为女强人的殷琦，两段不愉快的婚姻又没有结果的恋情，独自抚养两个女儿，也许是对宗教的寄托，也被解读为对婚姻生活的渴望。一般观众对这位企业家美女人殷琦小姐一定都觉得她很神秘。那最近就有这一篇报道，就说她因为了求得好姻缘呢，在她家的屋顶上面挂了七支这个天马红旗。可以请超哥先帮我们解释一下这个报道的背景。我觉得这个报道非常的特殊哈，它揭开了所谓的企业家跟密宗之间的关系，尤其是殷琦跟密宗的关系，过去是大家比较知道说他只是信这个密宗。对。那我们从这个事件来看，有几个特殊点来看哈。第一个，他这一栋阳明山的别墅是白色的 ，OK， 但是它上面有插了七颗旗子是红色的，所以形成非常大的对比。对啊。那第二个，我们要看说这个新闻事件里面为什么挂在屋顶上？最重要是说这个密宗的天马旗要在通风的地方，那它随风飘散的时候，因为它是一种姻缘旗，姻缘就是桃花的旗，你要让那个桃花这个整个飞散过去，所以它放在顶楼，不是放在其他的角色，所以这个我们要注意一下。那第三个，我们来看什么叫做天马旗？对啊，其实它是密宗的一种旗帜之一哈。那当然密宗有好几种旗帜哈，它有所谓的什么红色的、黄色的、白色的旗帜。对。但天马旗基本上它是里面哈，它这个旗帜里面哦，各位观众在电视上可能看不出来，它其实里面是印有一个叫做一个佛母啊，在这里叫做咕噜咕列佛母。对，咕噜咕列佛母。咕噜什么叫做咕噜咕列佛母？咕噜咕列佛母就是一个类似十六岁的女孩子一个肖像。对。所以我们说咕噜咕列这个佛母，基本上还有一种咒语。念108次之后是每天吗？每天念108次，好，咕噜咕列这样的咕噜咕列，他们有个佛这个所谓的咒语，念出来会增加这个棋子的威力。哎呀，好，他以前送给我一个东西。一个小小东西，我最近还放在我的老家里面，摆在电视机的上面，不是摆在床上，有够没关系。它帮助什么？它那个就是类似咕噜咕母的一个佛像，那是一个金黄色的，是一个摆饰，所以他从十几年前他就信奉密宗。秦伟哥，那殷琦小姐到底信密宗信到还有什么程度嘞？小弟不巧，刚好就是信奉密宗啊。我手上这个链子呢，这一串呢是普曼仁波切所身上所加持的。那这个是大宝法，会不会带太多了？对啊，因为这是磁场会相互冲撞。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殊胜的东西了，就是说像刚刚那个咕噜咕列佛母呢，它其实真正的意思是它是一切诸佛之母，外在化为度母。那它这个图呢，仔细看一看哦，它蛮特别，这边还踩了一个妖女呢，手上拿着剑。那所以其实有人以为它
只是一心一意求姻缘。那为什么会把这个阴棋的这个卦的棋子哈锁定都是求姻缘？因为他的姻缘婚姻很不顺嘛。对。他这个跟这个美国的这个第一次婚姻这个犹太裔的一个美国作家啊在一起五年之后分手了。分手。那第二次呢跟这个郭英生摄影师啊摄影大师啊也分手了啊，听说没小孩。最后跟他的保镖情人。因为是那时候他的这个父亲快过世了，跟这个阴棋的男友叫风正发。他其实大家选到他也觉得很意外，因为时间急迫的关系啊，感觉身材比较好。选了他现在已经转为他现在转为剧团演员。对啊，身材很好。他甚至为了他好，专门到美国去这个帮他照顾小孩。是是。但是为什么他生活一直那么很神秘感？就是他的姻缘一直好像起伏未定哈，女强人。所以大家把这个棋子锁定在是求姻缘，其实哈，修密都知道。这个孤岭孤烈佛母，他不是只有求姻缘，他可以求身世、求名誉、求子得子啊，求部下听你的话。所以那他呢，他那个其实是万事都可以来祈求。对呀，听说还可以招财，然后帮助事业嘛。没错没错。那到底棋子长什么样子呢？今天我们李新华老师就帮我们带来了这个天马棋。好的，那么其实我们看到这个天马棋是刚才秦伟讲的是蛮正确的哈。其实命中里面有很多棋啊哈。那一般的信徒悬挂的大概是。这有大概我们讲五行的颜色，红黄绿蓝白这五种颜色。那中间通常说有一个，譬如说主尊呐，我们一般来讲就如果以这个阴棋它所悬挂的是红色的，它是单一的颜色，那一般来讲这叫特定的需求。好，那其实我们一般的信徒来讲，这个五种颜色是一个综合性的，事事都可求。对，这就世间法来讲，它是多元的，那每一项我们所心里所想的都可以求得的。那红色是主要是招桃花，对，感情人缘。黄色呢是财吗？对，财运。它中如果黄色，它中间选这个它主要的哈所显现的是像文殊师利菩萨，或者是财神。那么文殊师利菩萨就主智慧，财神就跟财运有关系。对，那白色的像四倍观音，就跟什么呢？就跟我们一般来讲，譬如事业通达等等。那其他其实包括还有什么给煞。他跟我们怎么求？我们譬如说在修行里面护法，对，修行里面求平安护法，它有很大的关联性。所以一般的信徒是悬挂是五种颜色。哦，五种颜色。五种颜色，我刚才所给大家看。这样啊。是。不过我觉得阴棋基本上哈，因为这两年来是比较不顺哈。它在对，因为你知道看那个我们刚刚看那个 VCR 里面是这个七根棋子是在大概去年年中。大概才挂上去的。对。那那个时候他跟那个风正风，也就是阿美族这一位哈原住民的这个好像传出感情开始生病。保镖男应该算是他的丈夫了哈。保镖男就离开了哈。所以整个就剩个保镖一个丈夫。有实无名了。对对对对。所以他是那个挂上的旗的时间点是这样。可另外我们来看他神秘的面纱是在哪个神秘面纱？他是一个从小就是按照自己的想法。他很有主见的。他爸爸我也认识，他爸爸过世之后，他爸爸一直要想说他生一个小孩。他那个时候是因为他在美国念书，一直在美国念书，他有美国那个非常开放的思想，所以到台湾的时候，他不认为说这个未婚怀孕哦是违背社会习俗了。这是第一点，大家给他蛮神秘的。他不希望有婚姻的束缚。第二点就是说，其实最近我们听说还是有一个人在追他啦，就是那个就是一个非常的名医啦，这一位对。传说那个黄方院医师，冯先生会跟他分手啊？对，但他也是否认啊。对，那黄方院医师基本上在总统府里面那边的看法，大家有一些耳语，就说哎呀，就是他想去追他嘛，就想追阴棋。黄方院因为他本身过去他的妻子，因为得癌症过去死掉，那他有两个儿子，一个儿子因为气喘。也过世了，所以他常常郁郁寡欢。那扁嫂看到他，每次都跟他讲说，不要跟他，我给你盖小了。扁嫂看到我们的小潘潘也会说啊，我给你盖小了。哦，他觉得他是扁嫂就是这么的，喜欢帮人家对，喜欢帮人家。所以黄方院这个大医师基本上听说对阴棋颇有好感吗？殷切。但这七根棋子到底有什么作用？是为让这段感情更紧密，还是说阴棋另外有想法说，他也希望
望有跟几位老师讲有一段真爱。好，我觉得他是因为你知道吗？殷勤是双鱼座，今年他是1955年生，差不多也快51岁了。好，所以51岁这个关卡，基本上我想他要想步入另外一个人生的过程。我们当然祝福他了，不要只看看那个七跟七子。对啊，那一般这些七也是双鱼座啊。我补充一下，双鱼座不是很爱家吗？你也跟阿美族有什么？我也希望啊。对啊，因为我补充一下，就是说，为什么这篇报道那么受瞩目？除了这个蜜中求爱之外，还有殷勤这个人。因为你可以去问一下一般的上班族女生哦，他们蛮崇拜殷勤。对啊，我也很崇拜。像刚刚高超哥讲，就是说为什么？因为他是一个我想做什么我就去做，然后我可以负全责的。就像我们可能会觉得，你养两个小孩没有婚姻，但他会觉得说没有关系，我给这两个小孩一个很好的教育环境。对，那很多女生会觉得，殷勤其实外表长得不错，你知道有很多女生哦是会去学殷勤的打扮。对啊，尤其穿她这种深色套装，对，你知道她会变成一个标志，大家会觉得她是一个敢于去追求自己想要的生活。对啊，对啊。那刚刚我们讲到，像高超哥讲到说他双鱼座嘛，那其实双鱼座人很讲究灵性，所以他会比较去相信，比如像宗教哦，去涵养自己的心灵。我想是类似这样平静心情哦。哎，那一般的这种企业家为了想要求得好姻缘，还会用什么样的方式呢？其实哈，这个我们把密宗讲的也很神奇啊，很玄奇。它其实就是本来佛教就有密宗跟显宗嘛，那只是说它的有些法是这个口耳相传，并不是这个广而宣之。那求姻缘的方式很多种啊，有个地方我建议大家可以去，是吗？香港有一个那个宝马道啊，你可以去跑步，在那边跑步跑三圈啊，然后跟姻缘就会有好姻缘，跟姻缘石求一下，这是香港的晨报登的，这有个姻缘石啊。那听说香港的狗仔报常常看到梁朝伟在那边跑步啊，常拍到啊。梁朝伟的嗜好就是跑步嘛，真的，就在这个地方跑步。那在这边的地方呢，那个围绕三圈拜一下。可是你讲梁朝伟在那边跑步求好姻缘，但是也有那个报道上面说是，对啊，是因为刘嘉玲她在家里的有布局。他是三合一啊，他现在是三合一啊，就是家里布了一个九龙局，然后还要去跑步。哎，还有什么嘞？刘嘉玲到底在家里布了什么阵法？休息一下，马上回来。那我为什么知道这件事？是因为狗仔就在他家的窗边就拍到那个木质的骆驼，然后过一段时间就开始开始运行。那这个主要是斩断梁朝伟跟张曼玉的桃花。港星梁朝伟还有刘嘉玲呢，他们这段恋情曾经在几年前亮起了红灯，到底他们怎么补救这段姻缘的呢？秦伟哥，待会引据那个权威，我们许世梅小姐一定会补充的哈。但是据我了解，是我也是从包装杂志了解的，它有三合一啦。这个一的部分就是先在这个我们有没有宝云道姻缘石这边跑步，其实常常拍到香港媒体常常拍到。梁朝伟在那跑步，这第一个。第二个，在家里呢有摆了一个九曲盘龙桃旋阵，这个待会好像五个法器哈。第三个呢就是借助白龙王的法力了。那其实刚刚去的时候，因为刚好今年过年我有去这个拜会白龙王嘛，然后这个我们所有人都问，梁朝伟怎么没来？就里面有个卢师兄说早就来过了，香港不是有拍到他。狗仔队不是有拍到他，他们有去处理。听说刚去的时候是刘嘉玲是不能进去的。为什么？不知道哦，白龙王还挑地址，挑他有穿白衣服哦，对，而且排100个，那你好幸运，还被挑中了。而且前两天那个舒淇他也去拜啦，舒淇去拜他，一方面求姻缘，二方面他因为他属龙。那其实哈，那天很尴尬，因为他会喊生肖，你知道，站出来就知道几岁了嘛。他只有四个生肖，今年有要需要让白龙王加持，就第一个是属狗，再来鸡。再来龙，再来羊，我们属马等半天，等了半天，等了两个小时，说啊没有了，没加持到这样。真的好可惜哦。那刚刚有讲到说，刘嘉玲小姐好像在家里摆了九曲盘龙桃旋阵，到底是什么阵法呢？这篇报道就是我们盛梅姐写的，听她怎么讲。其实我们今天要讲这个姻缘啦，姻缘有时候是自己。
己跟对方，有时候是对方就是跟别的人可能纠缠不清，你怎么处理？有啊，曾经梁朝伟跟张曼玉，对对对，我先讲那个故事，就是说其实梁朝伟跟刘嘉玲他们同居很多年了，但是一直分分合合，当中就是因为梁朝伟跟张曼玉其实蛮好的，有一段时间梁朝伟跟张曼玉走得很近很近，那刘嘉玲就不知道怎么办，他就请教一个高人指点，就把他家的风水全部改过。所以刚刚你们说到有一个那个九曲攀龙桃旋阵，其实那个阵里面要放一个玻璃盆、铜钟、七星灯、古钱，还有一个木质的骆驼。那我们为什么知道这件事？是因为狗仔就在他家的窗边就拍到那个木质的骆驼，然后每天晚上哦，在睡觉前，他们还要到厨房去端一碗白，就是一个白色的碗，然后那个就是那个把那个你的那个那怎么讲，就水啊倒进去，每天倒一碗水，要加水，对，加水，然后过一段时间就开始运，会开始运行。那这个主要是斩断梁朝伟跟张曼玉的桃花，就是说斩断你的男朋友的偏桃花，然后维持你们的正桃花。哎，那还真的蛮灵的，很灵光，因为你看现在梁朝伟跟张曼玉的名字再也没有连在一起，然后而且在事业上面也是蒸蒸日上。哎，听说他们找的那个风水老师是香港非常知名的富豪老师哦。是，所以其实有时候找老师要看你个人的磁场，你自己的命，就是你的八字各方面合不合。有些人他找的老师不见得灵光。对啊，对，所以他这一次这个东西其实对他自己蛮有帮助。那秦伟大哥刚刚讲那个白龙王也是啊，我补充一下，舒淇，舒淇之前跟黎明在一起的时候，因为舒淇很信白龙王，他就去求白龙王，对，白龙王提醒他说这个男人不是你最后那个男人，但他不相信，所以他们这个走到最后果然不是自己最后那个男人。不是啊，那有他今年又再去拜了，真的，但是很可惜白龙王告诉他说你今年没有好桃花，没啊，他就先冲事业嘛。是啊，所以谢老师，有没有人因为为了求得好姻缘来请您帮忙，然后最特别的您觉得是？中国民俗传统还是去求着月老嘛。那月老的话，一般来说的话，像比如说比较有名的，像霞海城隍庙。哎，上次刘德华来台湾的时候，也特别去那边求，说他求了几百份，要给他的这个所谓的歌迷啊什么之类的。最近林志玲，名模林志玲手上也对啊，他也是跟月老庙里面去求那个。对，刘德华去求是被吐槽了嘛？他刘德华去求啊，求这个霞海城隍庙，然后旁边那个师姐不知道为什么想说。你不是已经有了吗？我怎么知道那个霞海城隍庙，它那个贡品哦，祭品啊，贡品啊，一般的大概有几项，比如说这像说一个纸钱嘛哈，纸钱你要去拿纸钱去烧，另外一个就是大概是铅币了哈，还有另外一个就是红线，还有就是我们讲的那个糖，好，就是那个喜糖。但听说哦，不能去拜两次，为什么？拜两次那个月下老人哦，会错意，牵错线。只要拜一次就好。那个霞海城隍庙，刚好我们有去访问，它有个次序的。它第一道手续是说，你要先去第一次求的要买贡品嘛，那三炷香跟这个天公禀报之后，然后进去祖庙。它其实城隍爷是主神嘛，对，月下老人是旁边的一个副神，那你就可以问报出姓名、年龄、地址，然后呢跟柜台人领东西嘛。然后你要跟几个神求哦，先跟菩萨求，我未来那一半是聪明的。然后再跟城隍夫人求家庭是幸福的，然后再来跟义勇公求，我赶一些小人，一些烂桃花先走掉。最后哈，难度好高哦，难度很高啊，所以很多人不知道。像刚刚高哥也有讲啊，就是说他有些东西是可以带走，有些不要带走，糖最好不要带走，然后带走就是说牵线跟红线哈，以顺时针的方向绕香炉三圈，绕完三圈就可以。那如果逆时针怎么办？啊，不能。到底是不是这样啊？老师在这边，秦伟哥，你看老师帮我们补充一下。这属于民间信仰，民间信仰里面哈，道教里面民间信仰它一个主事跟陪事，好像秦伟刚才讲就是陪事的问题。那基本上呢，求这个月老啊哈，它的一个重要关键是我们准备的东西啊哈。基本上刚才譬如说这个高超哥也讲到哈，譬如说这个铅币，对，好，铅币是什么？哎，也代表人缘嘛，台湾话叫 N 啊 ，N 啊，人缘，铅币的 N 币哦，铅笔啊，铅币啊，铅就是钱的意思，好，或者铅片，铅铜，铅穿翻个洞然后穿钱，对对，红线有没有？是是是。对，那还有是这样哈，譬如喜糖，那通常有些喜糖它会准备六份，那上面用喜字，就糖啊哈，白糖你上面贴喜。字六份，普通的白色方糖，对六个，对，然后贴喜字，对对对，还有一种是譬如带这个红枣，
因为借这个找字找姻缘。找姻缘。对。他会不会先找生贵子？要先求有嘛。他现场的平安茶就是红枣茶。哦，这样啊。还有一个就是红丝线，一般来讲大概你准备大概7公分啊，哈。嗯。那么这个7分的这个红丝线的时候，绕了这个香炉3圈之后，这一条线你带着随身携带。但有一个禁忌啊，哈，就是说基本上不能给外人touch它，不能碰到就对了。这样啊。因为这样会影响那个，一般来讲影响那个磁场。哦，一线老师，你好像有帮我们带这个正确的道具来。其实它有一个是，就是说红线啊，红线一般来说，你一般来说求回来之后，大概前3个月一般会绑在身上，只是说连洗澡都不要拿下来，睡觉都不用。一般就比较不会再拿下来。那通常有时候像比如说早期来说，你会发现有很多他们会有一种线嘛，比如祈求的愿望，它会让白线，对对对，它就让它自己断，对，要自己断。平安线，白线也是姻缘吗？不是，这是求平安的。对对对，它要让它自己断，你自己不能把它扯。对，不能洗澡造型。第二个来说的话，通常他们去拜，在最早期的时候，其实他们比较常用的是这一种糖果。啊，好久没看到这种颜色的。对对对，那以前来说，为什么他用伽玛藤哦？因为他反过来倒过来念的时候，就像我们倒吃甘蔗一样，就登甘米丁嘛。哦。伽玛藤你会倒回来就登甘米丁。甜甜蜜蜜。对对对，啊，所以一般来说是希望说他的婚姻能够越来越圆满。那所以这个是最早期的时候，一般民间里头求姻缘用的糖果。那买不到这个，就像李老师刚讲的白色的方糖贴喜字。对对对，然后还有就是你到那个庙旁边的时候，稍微注意一下，它事实上他们会有卖这个花。那这个花的话，一般来说的话，它有分作，就是说，有所谓的鲜花啊，或者是含那个不同的用花盘。那其实这没有关系啊，那因为地方性不同，它实际上都有一定的。其实我要补充一下，我们刚才讲那个城隍庙，前面提到城隍庙去年哈，听说有3615对的情侣回去还愿，哎呦，表示说有灵的，哇，灵哦。但是而且还愿好像要带什么特别的，对，一定要把自己的喜饼。对，还有一个是这样，因为刚刚老师提到说那个红线啊，那个糖啊哈，基本上没有像石门那一家那么有效。真的，石门那一家情人庙，刚才提到说哈，左边的树跟右边的树好像一个女生跟男生的器具，然后就结合在一起。对不起，他那个里面还有3间房，一个叫做爱情房，一个叫如意房，哦，好，一个叫静心房。听说啊，有一对夫妇啊，常常去这个庙里面那个如意房，之后就怀孕了。如果想要求子的话，可以去那边住斋住就对了。对对，但是要结婚啊，不然结婚没事。而且这个是让人住的，而且这个石门的情人庙最特别的地方，他拜的不是月号人。这个这边有写夫妻树嘛，环抱情人庙。这石门情人庙拜什么？就是拜孤里孤如佛母啊，他就是拜西藏的佛母。所以说，它这个是台湾唯一的一个。请问地址在哪里？打出来一下。在石门乡。那刚刚讲到红线哦，新竹科学园区有一个真实的案例，就是科学园区的一个王先生啊哈。那我们孤影其名，因为这是新闻哈，他就是比较木讷。他事业那个科学园区的工程师嘛，平常都在上班呢，上网啊，没有时间交女朋友。对。就也有参加一些这种相亲活动，也都失败。失败之后呢，真的到这个城隍爷庙这个去求，霞海城隍庙去求，求求求，哎，求不是安武安爽嘛？他就走了，走了之后，哎，回去就发高烧了，高烧不退，怎么会这样？就整个身体不舒服，就送到医院去了。他朋友都觉得很奇怪，因为这王先生平常身体很健康的，对啊，突然身体不好，很怪，很怪的。然后送到医院去之后，是不是有护士照顾他？哈，跟护士谈，哎，就从中间呢跟一个护士就怎么样嘞？我们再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听齐伟哥怎么讲。真的是不是故意让他是月下找鬼迷魂咒求姻缘，他听说还有半价优惠的，好像两个合数有没有？但是求鬼的，他那个方法是怎么样呢？就是说他把鬼喂饱了，鬼来帮你做红娘来找人，对不对？是哦。想要求得好姻缘而拜托月下老人跟他要一条红线戴在身上就可以得到，但是为什么这个男生他得到这个红线以后就莫名的高烧呢？这个科学园区的王先生啊，这个求了红线之后竟然发高烧，发高烧悬了，送到医院，平常身体健康啊，那个30郎当的年轻人啊，平常都不生病的，送进急诊室之后，有一个护士就特别的悉心照顾，就是这样子哈，住了2个月之后两个人就结为连理，哎呦，结婚之后呢，
结婚还有下文、啊？有下文才恐怖。更玄的事情。下文之后呢，王先生就忍不住就跟太太讲，哎，太太，我其实跟你讲个秘密，我这个人也是很木讷，那为什么能交到你？我认为是那个城隍爷庙啊，那个月下有人帮的忙。他太太就愣一下，哪一间啊？霞海城隍庙，你去求什么？哪一天？哦，我是就12月2号的时候，我去求一条红绳子，啊，是你哦？哦，怎么回事？就那个护士那天也在庙里，然后去庙里的时候呢，然后呢，那个先生，哎，有两条昂，有两条昂算了，一贴几条，啊，那做木纳贴的就照例的，照到庙说，哎，先生，还有一条啊，那大家都看到，那小姐说，哦，还一条啊，那把它收起来好了。哎呀，好深啊！结为连理啊！我听到那个城隍爷庙讲的时候，我就哇，鸡皮疙瘩都起来了。一条哎，所以你能不相信月下有人吗？以后我去拜的时候，我要看准目标，然后就想把它捡起来。你一声掉都把它捡起来，对对对，直接到那个庙里面去挑人就好。哎，也不错。是啊，那还有哪些人是成功的这样子得到月下老人的帮忙？对，我觉得像说一些企业界哈还好，他们比较不会去走的。我一说刚才讲的一般民众，可是我们另外一个地方是像龙山寺，龙山寺大家都知道嘛。可是龙山寺，我要补充一点小学，听说它有一个程序的，它保不会保三世行不会，哦，就是一正一反嘛，才能够让你有资格去拜月下老人。所以它的门槛好像比那个小火城隍庙还稍微高一点，门槛再高一点，因为它是在后殿，是不是跟神不同？那我们就公布一下台湾十大姻缘庙，我怕时间不够不能讲，来赶快，刚刚讲石门地址啊，这个我可以简单的提，这个是在台北县石门乡嘛，然后巴黎的王母娘娘庙，很多人以为说哎要拜狐仙啊，拜月下老人呢，这两枚是他的手下，王母娘娘比较大，拜狐仙还不够看呢。王母娘娘层级比较高，因为哈，这个王母娘娘庙蛮特别的哦，它的庙后方啊，也种了一片桃花林哦，真的，你可以去顺便去摘桃花，哎，真的哦。再来是台北龙山寺，它的后殿有月下老人嘛，霞海城隍庙、中立的月下老人庙、桃园的广寒宫拜的是谁？拜嫦娥。啊，那很多人呢那天也去拜，因为听说了，据说月下老人的生日就是中秋节。据说了哈，那这个不可考，讲错的话请大家原谅。再来是台中的月下老人庙、日月潭的龙凤宫、鹿耳门的天后宫跟高雄的武庙，这几间庙呢是台湾有名的。那有一些，比方说像什么台北的照明寺啊，听说寺门口还有七个波，你的头前就可以求得姻缘，那太多。我们只列了10个，因为 POP 写不下。是，除了这些庙的话，刚刚有提到的拜狐仙到底有没有用呢？是没钱？我自己觉得蛮有用哎，你不觉得有用吗？我只有去过一次，就是为了以前那个节目去采访啊。我之前也是去采访嘛。那据我知道，就其实圈内很多女艺人会去拜，我就别提那个人嘛。但是我是觉得还蛮有用，是说，因为他会觉得说帮助你的人缘，而且他好像还有一些琉璃可以带在身上招人缘。对对对。可是我刚刚要讲就是为什么刚我们提到一堆的庙啊，其实很灵光，很多民众去，但很奇怪，艺人去多半求不到姻缘。为什么？包括狐仙也是，只能求好桃花，所以桃花可能就是有人追，但是几乎很少。求到说我真的找到真命天子，是去庙里面的，几乎没有。哎，谢老师，会不会是因为我们艺人，因为都已经桃花运，就是招人变成招到人缘，没有招到姻缘呢？其实一般来说，我们这样讲，就是说艺人一般通常他所呈现的这个舞台来说的话，跟一般我们的民众他的那个舞台是比较不一样。因为其实一般人来说，我上班我可能就是很固定的时间，然后可能接触的就是那些人，所以基本上来说，你可以从大概你所接触的这些，你要去寻找对象。可是相对的，也有一些人他是绝缘体。什么叫绝缘体？不会结婚的，就是对他不会导电，就是说他很奇怪，他怎么样去求，怎么样求，他连这个所谓的交往对象都可能不会有。啊，是他本身命是。事实上是这样哈，就是说我们对这个其实姻缘天注定的哈，像我们去譬如说这个霞海城隍庙在求的时候，刚才秦伟讲那个主神哈，那其实哈你要看这个城隍爷他的功能是什么，或者其他的兵将，有时候这个姻缘他前世的纠葛很多，前面要有一个怎么样，先把这个阻碍要。去除，好，所以这是很重要的哈。还有求这个月下老人，很多人求啊，哈，为什么没有效？这里面有很多原因。对，有些人太贪心了，嘿，求太多了。什么叫？所以怎么求才是正确？就是我们应该随缘的态度，但是我们可以把我们去求的时候，讲述我们个人的，譬如名字、八字、住在什么地方，那可以把我们喜欢的类型，但是要求不要过多，因为条件好。一般人都是会说啊，我要有。
有钱又多金，然后长得帅，然后家世很好，有很多的残碑，去哪里找？所以像这个神圣啊，吼，月下老人没有办法提供找到这么优越的条件，对不对？哈，来应付，所以这个是一个他自己心态上要衡量自己。哎，是梅姐，上次就有一个老师，他就讲说，很多主播就是都去求那个400亿的龙先生，对啊，然后都没有成，那可能是真的太高了。老师刚刚讲就是，其实圈内还有很多女艺人，她当初为了红的时候，她改艺名，她去求就是改艺名的时候，我举例有一个女艺人，她是木字边很多两个字，木字边很多，当时杨林。太好猜了吧！你这也太好猜了吧！啊，当时去改这名字的时候，就是说这名字会红，太好猜了，但是没有姻缘。为什么不可能一好二好三好四好全都是你好？就是说有些女艺人她就是很红，她事业运很强，但是她的名字的强度呢，会造成伤了她的姻缘的部分。所以其实有很多天后，他们会私下去做一些求桃花啦。比如说我举例像香港杨千嬅，那个大笑姑婆，她超级想嫁出去，她每天都在想，她看到男人都想，她每天就她跟吴彦祖拍戏，她就天天扒着吴彦祖，她就很希望自己嫁出去。她这个过年就自己待在家里面，买了一棵桃花树。然后那个老师教他，那个花瓣只要掉到地上，一每一朵都要把它捡起来，装在红包里，然后绕着树三圈。他这个过年除夕到初五，每天都在做那件事，一直捡那个桃花叶，然后一直在绕圈。然后前几天他跟记者抱怨说，一点都不理光。那记者就跟他讲说，你除夕到初五天天都在家捡桃花，你又不出去，你哪里有姻缘啊？是哦，就类似这样子。哎，有的人名字伤，真的会为了求得好姻缘，还不用就是用了很多的方式，甚至还有人要到坟墓去拜鬼啊。拜鬼是有听说，拜鬼其实鬼的案子哈，这个还蛮多的。那有一个实际案例，就是云林的麦寮简先生啊，那他是从那个简先生他哪里？原来是工地的工头，啊工地工头他就跑来就要卡下蹬你，哎呦腿摔断，刚刚没工作啦，没工作，然后女朋友也跑了。他就很痛苦啊，然后这个找遍名医也治好不治疗不好，那他也没钱了。对，没钱之后要听别人讲说有一个法师，他要做这样的法，他这个法也蛮特别的哦。这个法是就是月下找鬼迷魂咒求姻缘，他听说还有半价优惠的，好像两个合数有没有？哦，但是求鬼，他那个方法是怎么样呢？就是说他把鬼喂饱了，鬼来帮你做红娘来。找人就对了。是哦，那他不知道啊，就孤注一掷试试看了。试了之后呢，哎，奇怪了，他因为他本来不是在工地做工头吗？那腿摔断不能做了嘛，他就开了一个简单的小吃摊。就有一个客人每天都来，女客人每天来，吃完饭之后主动帮他洗碗。这么好，长得还不错哎，还蛮清秀的，还会洗碗，就帮他洗碗。然后那既然这样，就开始聊起来，聊着聊着，一个月之后也结婚啦。这样，结婚就啊，真的是那个收他半价的法师帮的忙吗？这个是新闻了，半价这是新闻。那我讲这个是实际案例。那因为这法师讲出来这故事嘛，然后就结婚之后就后来就一年之后生了一个小 baby， 小 baby 很高兴啊，很高兴之后突然那个女孩子找不到人了。找不到人，那个女孩怎么就不见了？但她知道她的名字，知道她住哪里，就回去找那个女孩子啊，就说，你不能让小孩子没有妈妈嘛，对啊，回去找那个父母亲啊，打开是一个老人家，老人家就说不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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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了三次都不见不见不见，最后才讲说你不要开玩笑，我女儿死一年了。那小孩跟谁生的？有一个小孩啊，但是那个太太不存在啊。那该我补充了哈，你刚刚把节目搞冷了。对啊，不是老师，你等一下帮我们解释，怎么可能会这样？真的是这样啊？好，怎么会这样？其实一般，刚才请问讲那个法术啊，那其实那个一般茅山术里头就有嘛。那其实就是比如说你希望有对象，可是他因为一直没有桃花，他可以设定对象，然后让他看他能不能就是，当然做法有成功的时候，他的那个棍子的竹子的前面那两个，我有看过法师示范，就哈哈哈哈，九合术嘛，那莫名其妙，那个哈哈哈哈，你手没有动哦，那个棍子就自动合起来了。对对对，就这个嘛，就这个棍子。其实我知道圈内有很多女艺人呢，她是先去找到一个对象，比如她可能透过应酬饭或人家介绍，比如某个小开，她喜欢上她，就开始请师傅做法，剪纸人之类的。那要给什么？到底要做这个？要给八字还是？要给最好基本的，大概就是对方的名字啊，农历如果有农历春年月时间是更好。那第三个最好有对方的地址。那就像我们刚才在求姻缘一样，如果你没有比较详细确定的资料的话，其实有时候很难去求。像我们举例来说，
不，这个，比如说之前有个采访，那去到那个也是求月老了，结果后来那个 SH 其中有一个呢，他开始就念，可是很奇怪的，寡妇就没有背啊。那是为什么呢？我也是 Selina 跟小猪吧。没有，因为每次都很喜欢分享，就后来他当然就说，因为你讲的含糊不清嘛，比如说第一个可能。第一个，有的时候我们在讲，你已经想要的对象，就像刚刚我们讲的，你设定的对象，你的范围太宽的时候，那比如说啊，你没有设定，也没有大概的这个，所以你希望的条件，或你条件实在是设得太高，那有时候那其实在现场我就讲了一个笑话，就是说，如果你的目标设定的太高，其实有时候我在讲，电脑可能会列出一个那个，就是说可能要自己，如果有这么，对，如果有那个话，可以他。月老他自己他娶老婆的时候就娶走了，就娶回去。对啊，但是有人用，你就艺人有一些用一些这个方法成功的，对，就成功案例。那我这边提供十个哈，旧姻缘十招。第一招一见如故，开运妆。开运妆就是说，这个老师可能都知道，就是说像事业就是额头嘛，那你在眉尾的地方哈画一些粉红色。那粉红色还有听说金色也可以。那有一个主持人，其实大家都认识赵宁大哥，他本来眼镜，注意他后来演结婚前眼镜有换那个中间的框，他本来是粗框有没有？然后粗粗的，然后经过老师指点，把它换成金属框，换成一根的，有没有？换成一根，然后这边他这边画一些粉红色，后来没多久，就结婚了，就娶得美娇娘了。再来呢，双人枕头，这个呢，我听高大哥讲啊，他也睡过。什么双人枕头？桃花枕，这个桃花上面呢放了七颗水晶粉晶呢，这样怎么睡啊？啊，他那个医生是持保留态度了，但是这个健康枕还蛮贵的，听说还卖3-4万块，睡下去，然后七星枕在头部运行，然后粉晶带来。远远嘛，高大哥是说，高大哥的时候也好像有卖，这是他自己在做直销，极差路有没有？卖的不错啊，他也因为那样，就后来就结婚了，就跟小金姐，对不对？再来三生缘地印度婚礼，这个印度这个就比较特别了，印度人啊，他们是这个一次找一对童男童女8岁的，然后那个家长都很高兴。女生8岁就让她先结婚了，结婚她就提早把她嫁出去。那听说会带来好运了，是像我们古时候那童养媳那样？不是，是假结婚了，就是找一对小孩子先让你结，也就是你是我的女儿，对，我让你先结婚，将来你的运会变好，也会嫁到好郎君。是这样，印度有这种习俗。再来四季如春就栽种桃花嘛。好，五什么嘞？5到10是什么呢？我们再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看你画圈圈。最近不是叫狐仙哦，有一个主播去拜的很多，拜狐仙的习惯回去要裸睡。那之前还有人传出，就说拜狐仙呢会有狐臭的问题。求得好姻缘的话，有哪10种方法嘞？刚刚这个旧姻缘10招嘛，已经讲了一见如故、双人枕头、三生缘定、四季如春，就是种宅。我补充，圈内就有一个超级花的男艺人，对啊，种桃花。听说老师说种那个花哦，长出几朵就有几个桃花这样子。那个男艺人那一年就长出1朵桃花，就结婚了吗？没有，1朵烂桃花。他桃花种的也有实质的种，也有虚的种。对，实的种就像刚刚讲说到那个王母娘娘庙后面种桃花嘛，那甚至也有种桃花的仪式。那虚的种呢，是听说有到元神宫里面去看花的时候，你顺便就种花。对，那种花还可以生男生女，像女儿就是红花，男儿白花。对。再来是这个五花八门呢，就是说桃花五春风啊，那个可能就要问一下我们这个谢老师，在你的桃花位听说放了花瓶，放了花，自然而然桃花就旺。那为什么杨千嬅都已经种桃花树了？方位啊，方位要摆对，放错了，因为没有找谢老师。追不上。所以一般来说的话，通常我们男生女生都好，通常它是用生肖去分，比如说你属老鼠、属龙和属猴子，那你的桃花位是在这个所谓的正西方嘛？正西。那你属牛、属蛇、属鸡的人，那你的桃花位是在这个正南方。然后再来的话呢，像比如说属老虎、属马、属狗的人，那你的桃花位是在这个正东方。然后再来的话呢，属兔子、属猪、
和属羊的人，他桃花是在正北方，所以有时候你就我可能家里头，也许我的桃花位，我虽然放了这个东西，可是你放错了位置，可能也许放这，搞不好你照顾了半天，结果哎，搞不好妈妈遇到男朋友不一定，放错人了就对了。对，这个刚好可以接老师的这个六畜兴旺六道轮回，因为密宗有很多大法嘛，那李老师都知道嘛，七系鹊桥有七星阵，那甚至七系都走鹊桥，再来八仙过海仙佛报道，其实有很多的仙佛，甚至连妈祖哦，你都可以去求红神。再来呢，九九重阳月下老人嘛，石破天惊这个比较特别，是吗？最近不是水雪山隧道不是通了吗？对，那个。雪山隧道里面的石头啊，你要把它捡起来，因为有三种功能。第一个带来桃花，第二个可以求子得子啊，第三个事业畅通。因为听说这个，这是好像是听说是部长级的一个长官讲的，而且媒体有访问嘛，那工人说你有没有捡？有捡，有捡，捡多少？每个都是男孩。啊，这样啊！可是新闻报道都说那边通车很危险，然后很多人都不太敢去。对啊，你这样一讲，节目播出，雪山隧道满满的都是人哎。捡石头就好，捡石头会有用吗？事实上是这样，就是不管捡石头或什么，我看过很多这个求姻缘，我会把它做个统计的哈。就像我们求这个菩萨佛或者神圣哈。求这个桃花缘，就是人缘或者生意、工作上桃花缘是比较容易，但是有时候正缘不太容易成。所以如果你找的是像这种鬼，好，找鬼这有后遗症，对啊，这不是最好。但是如果你求的是神圣，神圣他会查，因为你当你去祈祷，他看你的诚意。那通常我看过的这个，在中国的这个民间信仰里面来讲哈，道教里面有一个叫吕山法派哈，他是用一朵花跟葱。那么祈求的时候，他要跟神圣就是请示可不可以，因为他也不能强兜啊，不能，这个姻缘是天注定哈。如果可以的话，把这个花放在什么？放在你的卧室的这个生气方，好，跟这个谢老师也很清楚，生气方。生气房是吗？生气房，生气房，它依照这个，它有一个好的位置，对，好的位置啊，哈。然后这样子的助缘，但这个助缘来讲，基本上对人缘方面是有帮助，一定会达到这个帮助。我讲这个姻缘是有三世因果的，事实上你在求的时候，这个神圣月下老他已经在查了，对，可以他把你兜好嘛？要不然每一个人去霞海城隍庙在求什么？照理说每一个都应该有成啊，就它里面很多结构的因素大家没有考虑到，所以不能勉强，但是我们可以很诚意，那加上我们平常的在做事情的态度，那这样才可以求得好姻缘。老师刚提到说鬼哈，不要去找鬼哈，但是找仙哈，仙人的仙的不错啊，找狐仙。我们听说之前有意见吗？之前我听说哈，现在至少有50个艺人哈，去拜过狐仙。那我觉得其实狐仙哈也蛮便宜的。第一个，我们蛮便宜的，我一光供奉他买花。一盏3600块，这怎么赚钱？这个准备供奉一盏要3600，这算贵呢。可是，一般的庙都差不多。南拜妈祖编辑呢？等一下，我还要讲哈，摩吉爱情有编辑嘛？对不对？一颗鸡蛋一个摩吉就可以去拜狐仙了，对不对？那这样很快嘛？那听说还有一个更便宜的是说什么？裸睡冥想。就是拜狐仙之后可以裸睡跟冥想，我不知道小潘去过有更便宜。我没有。对啊。我跟你讲，其实是这样，他狐仙他们有一句禅头，一句口头禅叫“无狐不成庄”，就是狐是狐仙的狐，如果没有，就是说有狐仙的地方都会成为村庄，就是狐仙去的都会成村庄，也就是说他带来非常多的桃花，比如说桃花。所以其实拜狐仙，当然是每个人提到，其实。狐仙是最近艺人的一个趋势，那我不相信民众，最近民众因为艺人去拜狐仙，很多人也去，就那燕云瑶哈，最近的生意非常的好，真的。对，可是你刚刚讲到说什么冥想，但是我可以裸体，那到底是怎样？最近不是像狐仙哦，有一个主播去拜的很多，超多主播。那我举一个例子，前阵子比较康的那个，就在那个一周刊上连登两期，男生诚信，但是女生去有去拜，然后有去问老师说怎么办，那老师有告诉他就是还是。维系他原来的婚姻比较好，所以就我意思说，其实有很多主播，他们也有婚外情的问题，跑到国外去。男主角，男主角没有，男主角在开体育用品店啊。女生卖，你听我说的清楚吗？女生在卖咖啡。怎样啊？就那个案例，就类似。刚刚小芳提到说裸睡冥想到底有没有用？是怎么裸睡冥想？不是，那个高超哥是说去拜狐仙之后呢，拜狐仙的习惯回去要裸睡。那之前还有人传出，就是说拜狐仙呢，你会有狐臭的问题。真的？什么？是吗？我不是有听说会打我，听说是有鸡身，如果是拜狐仙，他你可以从鸡身身上闻到狐的味道了。狐是什么味道啊？就是狐臭的味道吗？就是我们拜，那我们访这是艺人告诉我，真的有艺人去拜了。我们访问的不是那个叶老师，是另外一个老师，但他是
起的老灰欧力藏啊，他反问他，好，我要你讲哈，讲话是这样哦。上神说，我跟你讲哦，那就变成有那个一个味道，那个味道。也不知道香也是臭，说不出来。那但是一退家就没了。懂的，但很多人是为了想要求得好姻缘、好桃花，哦，各种方式都是。但是有一些人就桃花太多了，那怎么断？其实一般来说，桃花太比较多的话，通常在民间里头，它比较使用，比如说像桃木剑啦，斩桃花。对对，斩桃花。那但是一般来说的话，通常那个剑就比较不能够合起来，就是要稍微拉出来一点点。那第二就放在可能客厅的地方。那第三个的话，或者是放在比如说你的先生，我们刚才提到桃花的方。方位，放在桃花位上面。怀疑有第三者介入的时候就可以放。对对对，那第二个来说的话，它可以取一节桃枝哈。那么这个桃枝大概有我们的手，大概手指尖到这个手腕长。然后前后呢各绑六节的这个红绳子，就一样，这红线哈，你要但是你要记得要打死结。那原因就是说，你希望的这个对方就是说，比如说在一年里头，我们这样讲，一年里头呢哈，有我们讲有十二个月份。对。然后我们有十二个生肖是这样在轮值的，然后一天里头呢有十二。这个时辰，所以它代表说，年年月月日日时时，你的另外一半他的这个桃花不会再乱生乱长。那第二个来说，其他那个桃枝上面的这个多余的这个多出来的须枝要修掉，尤其是桃花的花苞。所以有时候他在以前来说的话，种这个桃花最怕的就像刚才是明哥讲，不是这花没有花苞有几个？那如果上面你有很多的花苞在上面，其实有时候会有更多的烂桃花。对对对，会。我好像补充一下，听说那一根那个桃枝哈，结了各六个嘛，对，要放在枕头下面。对，放在枕头下面。还有一种是听说啊，我是听坊姐说，就带那个茶精哈，茶精油吗？不是茶的那种，叫耍着水晶，它其实茶水晶，它可以过滤。不是狐臭味啊，它可以过滤那些烂桃花哈，茶色的水晶，茶会有香味嘛哈，就是过滤，它有帮助人神经非常的清楚，所以神经不太不会被迷得这样子七晕八素的。我们都知道本精可以招人缘，不知道茶精。对啊，玫瑰花瓣浴。这个桃花我讲一个非常可以供大家做参考一个正确观念，就是说我通常会建议这样，如果是夫妻的关系，对，我曾经碰到一个案例，他们家好生五个女儿。结果这五个女儿每一个人婚姻都出问题，都大部分都是先生有外遇，然后导致结果是离婚。那其中有一个她是婚姻是 OK， 但是她是嫁给再婚的人，所以基本上婚姻结构是不好。那我就长期研究做过很多统计啊，发现如果要看这个你的父亲，如果你父亲本身婚姻结构如果有出 trouble 的时候，通常这种因果的关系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你看不到的三世因果关系。基本上为什么有些男女他纠葛啊，好纠缠嘛，没办法解嘛，有时候你透过很多法术在行使，东找西找还是没有效果，所以一定要先解冤，冤家宜解不宜结嘛。解冤之后你要忏悔，这时候你再透过祈求跟施法，我认为这样的结果哈，成功率才高。刚刚讲的是就是很妙啊，或是这个阳间的做法，也有阴间的做法。什么做法？阴间做法像这个，他有祈求菩萨哈，这个从此姻缘路互不相欠，然后下了阴间，然后。斩断。那上次有举过那个实际案例，对，你不是说有一个太太看到四颗枕头，就是因为太太也有一个 K 哈嘛，那先生有一个外遇嘛，然后他到卧室去看四个枕头嘛，四个枕头怎么办？那就跟那个师傅说，师傅我现在看到啊，四个枕头怎么办？那师傅说拿掉两个啊，好拿掉两个，拿掉之后他跟他老公离婚了，因为拿的是他老公跟他那个外遇那个。因为四个长得一样啊，不知道哪有两个降龙金桃。对，所以要看自己元神功，还都要注意耶。对，那还有就是我们去这个月老庙里面还可以求一种东西，什么？有人讲御夫鞋，有人讲幸福鞋，那是已婚可以求。什么东西？求回来一个鞋子，可以控，就是等于有点控制你的男朋友或老公，鞋子的让他有外遇，鞋尖朝里面。